是不是去年那个啊？是你吗？冰冰，去年是不是你啊？昆仑别动，别把他吓跑了。去年是不是你啊？冰冰，去年好像就是他吧？等会儿我看一下去年的视频。真的是去年那个流浪猫啊！去年我在睡觉，我的帐篷拉链是坏的，它就钻进来睡觉了，给它喂了点东西。它刚才在这里叫，我就知道是它来了，结果真的是它，它就来我这边很听话，我就一下就抓住它了。进来之后，它才发现我这里有条狗，它就吓得跑了，给它喂了一根火腿肠，一根半，它走了。哎，还是有点缘分呢。收拾准备出发了，这小猫又过来了。咪咪，来，走开，昆仑，别搞了。咪咪，走，过来这边，来，来。哎，去年就是你呀，还活得好好的。来，接镇上啊，我就不带你了。来，就在镇上啊，我就不带你了。你也是闹心呐！他还认得我啊，哎，想带他走啊，真的有缘啊，但是昆仑要和他干架啊。昆仑，别吓他，吓他干什么？别吓他。你刚才吓他，他都差点咬我了。哎呀，哎，又下冰雹了！你看这冰雹多大！哎，躲一下。习惯吗？雨小了，继续收拾出发。前面有一只狼，在路边上，不知道是狼还是狐狸啊。我用望远镜看了一下，应该是狼吧，很大个的，狐狸没有那么大吧。往前面走一点看一看。真的是狼啊！好大一只狼啊！几天的吃的好重啊，只能推着走，一路都是上坡，推到哪里算哪里。今天出发比较晚，3点多才出发，那快递到了，7、8个快递只拿到3个，还有几个快递到不了。这边只有邮政能到，
他有的快递给我转也没给我转过来，不好搞。每周星期三才送一次快递过来。前面的塘沽拉长镇会大很多，有专业的邮政会好很多。最重要的是狗的狗粮到了，它非常喜欢吃。哎，好重啊！好冷呐！哎，先歇一下，风大，把这些东西晒一下都打湿了，那会儿下冰雹。哎，这里海拔4800。狗狗吃饭了。哎。吃饭，狗狗，给你吃50块钱1斤的狗粮。快吃。再喝包奶，把奶给你倒在里面吧，狗狗，来，这样子可以吧？喝包羊奶，快长大。煮了个米饭，这个是在5到2打的吃剩的，把它热一下就好了。吃什么都没胃口啊！哎，吃不下了。哎，吃不下了。哎，睡觉了。今天这毯子拿到了，会暖和很多。晚安了。